可乐里加入洗衣粉，喷在马桶黄渍处，这样黄渍和异味就都消失了。可乐里挤上牙膏，喷在厨房有油污的地方，毛巾一擦，光亮如新。啤酒加白醋，擦拭冰箱，杀菌又消毒。啤酒里加入小苏打，把它倒入下水道，避免堵塞和反味。拉链挤上开塞露，顺畅不卡顿，都是生活中非常实用的小妙招。感兴趣的回家试试，下期见。